第1864集。这一切都是半夜好轩所赐。于少公越说越怒，他忍不住地重重地拍了一下桌子。真的，如果现在有办法能让他把叶浩轩给干掉，他会毫不犹豫地去做。他回国以后本来是想在京城内大展手脚干一番事业，凭着他过人的头脑和他的背景人脉，他要让京城这里变成他的天下。刚开始的时候发展的是挺好的，但是他没想到叶浩轩回来以后，事情就发生了不可逆的变化。叶浩轩那家伙呢，拆掉了不少的厂子，而且看起来还是挺轻而易举的。这让于少公十分的生气，甚至这件事情惊动了老爷子。虽然是老爷子护短，但是毕竟对方是叶家的人，也是叶家老太爷最看重的人，所以他家老爷子这一次也没有说什么，只是让他以后小心点，尽量的不要给叶浩轩起冲突。所以说这一次的事情他只能吃个哑巴亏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龙无言咬牙切齿地说，叶浩轩那个王八蛋，他就是一根搅屎棍，只要有他在的地方准没好事。我大腿上的伤现在还疼着呢，这也是拜叶浩轩所赐。龙无言的大腿是被南宫音用逐日之弓给射穿的，但是这家伙固执地认为这是因为叶浩轩而起，如果不是他救了南宫音，南宫音现在已经是自己的囊中之物了啊！而且他们有可能会进一步的控制南宫家族，那样的话龙鳞如虎添翼。可是现在倒好啊，这便宜没有占到，反而是惹了一身的腥，好处都让叶浩轩那王八蛋一人给独占了，他屁都没捞着。现在提起叶浩轩，他还是恨意满满的，因为他觉得是叶浩轩坏了自己的好事。那照你这么说的话，我们两个有共同的敌人了。于少公说，只要于少不嫌弃，我们两个倒是可以结盟，把叶浩轩给干掉。龙无言笑了笑，你放心，我什么也不要，我只是单纯的想把叶浩轩给弄死。我知道龙少追求的东西和我们不一样。于少公点点头，龙少追求的东西我们理解不透，而我不一样，我就是一个俗人。我只对万恶的金钱感兴趣。万恶的金钱那也是好东西啊。龙无言哈哈大笑，于少你计划计划吧，啊，下一步怎么办。姓叶的那小子虽然可恶，但是有一点是不可否认的，这家伙的实力十分的不错，如果派普通的高手是奈何不了他的。那就不派普通的高手。于少公冷笑一声，哼，龙少你龙鳞里面可有高手吗？有，但那些都是我的叔父之辈，像我的同辈基本上没有，他们的实力甚至还不如我。龙无言摇摇头，叔父辈的我肯定驱使不动，但是和我同辈的去了也是送死啊。我听说你们龙鳞有一位老爷子在坐镇的，哼，而且你们龙鳞可是有杀手锏的，比如影龙卫。你怎么知道影龙？龙无言大吃了一惊，他连忙闭嘴，他的脑袋摇得像是拨浪鼓一样。不行不行，这影龙卫是守护龙鳞的，他们几千年来都从来没有出手，而且掌控影龙卫的老爷子龙王衍天，他是龙鳞唯一的血脉的真正觉醒者，他是半龙之神呐、啊。这是我们龙鳞坐镇的第一高手，龙鳞里面普通的人都不知道他的名字。你是从哪里听来的？龙无言心里的震惊简直不能用言语来表达了。于少公不愧是于少公啊，这家伙知道的事情很多，关于龙王衍天的事情很少有人知道，除了龙鳞的几个重要的头目之外，其他的人都不清楚。这家伙是从哪里听来的？
我自然有我的消息渠道。于少公一看这龙无言的反应，就知道这件事情一定是真的，他不由得哈哈大笑道：“龙少，我还听说那位龙王可是视你为己出的，他收你为义子，这件事情可是真的？”这龙无言呆住了，的确是有这件事情，那位守护着龙鳞的龙王的确是对他不错，视他为己出，甚至亲自指点他龙族秘法，只是他自己不争气罢了。但是那位老爷子可是真的把他给当成亲生儿子看待的呀。龙少，你也看到了，叶浩轩的实力有多强，花钱请高手弄他我们倒不怕，但是我怕的是我们不管花多少钱都拿他没有办法。你也知道叶浩轩有多狠，现在他只是忙其他的事情，没有时间理会我们两个。如果等他反应过来，那么你觉得我们两个还有翻身的机会吗？而你背靠着龙鳞这棵大树，身后又有龙王撑腰，如果我是你，我能让整个京城都败在我的脚下，我能在京城横着走，你看多好的机会啊。哎，于少公惋惜地说。我知道，可是义父他跟别人不一样，他只有在龙鳞危急的关头才会出手的，其他的事情他是一律不管的。如果我要出动影龙卫对付叶浩轩，他是肯定不会同意的，他非但不会同意，他还会教训我的。龙无言犹豫道：“哼，谁说要出动影龙卫对付叶浩轩了？”于少公冷笑一声：“我的意思是让他亲自出手教训叶浩轩，也不用把姓叶的打死，把他打成半残就行了。那就更不行了，他老人家更不会出手了。”龙无言摇摇头：“于少，我们还是另想他法吧，这个办法恐怕是行不通。”“哼，你先别急着放弃，你听我把话说完呢。”于少公笑了笑：“龙少，影龙卫现在有多少人呢？”“十多个吧。每个人都是不世出的高手，这是我们龙鳞最后的杀手锏了。”“那就是说，现在对你义父来说，影龙卫就是宝，对吧？”于少公笑了笑：“没错，影龙卫就是宝，这可是我们龙鳞最后的力量了。”提到这个，龙无言也不由得有些感慨。以前的龙鳞那是能号令整个真武世界的，但是随着那场大战之后，龙鳞是越来越没落，以至于沦落到现在这个地步，连一个天宫都对付不了。如果说影龙卫有所折损呢？不可能！龙无言矢口否认：“他们的实力很强的，他们怎么可能会有折损？”“我是说万一叶浩轩失手打死了影龙卫，那样的话会怎么样呢？”“龙王会发怒的。”龙无言突然明白了于少公要干什么啊，他这是要借刀杀人呢。龙王一怒血流成河。于少公哈哈大笑：“所以叶少，有些事情就不用我多说了吧，你应该清楚是怎么回事，我们两个好好的计划一下，我们这个借刀杀人的计划应该是很不错的呀。可是影龙卫他是我们龙鳞的人，他是我们龙鳞的守护者呀。”龙无言还是有些犹豫，他就算是再混蛋也不至于会混蛋到这个地步，他也清楚影龙卫代表着的是什么，这是他们龙鳞最后的力量，虽然平时蛰伏不出，但是到了最危急的关头，他们就会挺身而出的。如果没有他们，下一次龙鳞大劫的时候，那是无论如何也躲不过去的呀。但是我没有办法命令影龙卫，他们只听我义父一个人的号令。”龙无言无奈地说。办法总是会有的。”于少公哈哈大笑：“只要你按照我说的话去做，事情就一定会水到渠成的。”
好，那我就干了。龙无言狠狠地下定了决心，他觉得只要能把叶浩轩给干掉，什么事情都不重要了。龙林后院，一个腰杆挺得笔直的年轻人在清扫着院子呢。这个年轻人看起来很普通，但是他整个人曝光败露，隐约的有一种与天地引为一体的感觉。影龙卫，龙七，他是负责照顾龙王起居的，在龙林其他人的眼中，后院住的这一群人都是下人，平时他们都是扫扫地做做家务，谁也不会把他们和大名鼎鼎的影龙卫给联想在一起。龙七师兄，龙无言走了进来。哦，无言，你回来了。龙七停下了手里的工作，他看着龙无言笑呵呵地说，哈哈哈，师父他老人家现在不在，他去闭关了。啊，师父不在啊，我寻思着很长时间没有找师父喝酒了，这不，我带酒来找师父。龙无言扬了扬手中的那两瓶茅台。啊，说到酒，龙七停下了手里的动作，他看着龙无言道，师父对那款养生酒很感兴趣，他也很喜欢喝那酒，怎么最近这特供一直下不来啊？是产量的问题还是其他方面的问题？这个……龙无言有些尴尬，他结结巴巴地说，产量有问题吧？你确定？龙七盯着龙无言，龙无言在说谎，他一眼就看出来了。这个真的是产量有些问题，毕竟这是特供，要的人很多不是？龙无言点头。要的人多就减师傅的量啊？师傅是什么身份别人不知道，管事的还能不知道吗？龙七怒道，你给我说实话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师傅的酒为什么接二连三的断供？龙七师兄，我跟你实话实说了吧，你可千万不要生气啊。龙无言叹了一口气，啊，你也知道，特供的配方这是叶浩轩掌握着的，这酒也是他提供的。没错，一胜是吧？我听说过，那又怎么样呢？我和叶浩轩之间有些冲突，所以他就把我们龙林这上上下下大部分的特供全部给断了，特别是师傅的。龙无言低着头歉意地说，实在是对不起啊，龙七师兄，我会想办法的，这次的特供量很大，但是叶浩轩就是拿着不给。还有这样的事情？头脑简单的龙七不由得勃然大怒，师傅是什么人？他是龙王，神一般的存在，姓叶的以为自己那是什么人了啊？别人叫他几声医生，他就真以为自己超凡入圣了，什么东西啊？哎，那姓叶的他就是故意的。龙无言做出了一副愤愤的样子，他不断别人的酒，就专门断师傅的，真的哪是跟我过不去啊，他这是跟师傅过不去。这家伙还说过师父不好的言论，说师父就是一个老不死，岂有此理！龙七大怒，他右手一抓，一杆长枪已经出现在手中，他沉声喝道，不给酒是吧？我现在就去抢，我看谁敢拦着，敢说我们师父坏话，他姓叶的他是活得不耐烦了吧？哎，师兄，龙七师兄啊！龙爷连忙叫了一声，但是现在龙七已经化作了一溜青烟，绝尘而去了。看着离去的龙七，龙无言的脸上露出了一副阴冷的表情。他这位师兄是头脑简单，但是他的实力却是不容置疑的。他要看看这一次叶浩轩是怎么应付。本来叶浩轩以为呢，今天能清静一下，但是他一大清早就接到了电话，说酒厂被人给砸了。电话是王铁柱打来的，叶浩轩清楚王铁柱，如果不是王铁柱处理不了的事情，他是绝对不会打电话给自己的。既然是王铁柱打来的，
那么砸场子的人就一定不是一般人。